六号晚间，台东绿岛乡一名72岁失信长辈发生了急性呼吸衰竭，也出现了缺氧现象。绿岛卫生所评估之后呢，申请空勤后送。台东空勤队成员立即出动了直升机执行救援任务，成功的把患者后送回台湾来治疗。空勤队的人员正将72岁的失信长辈送上直升机，准备将他后送返台。六日晚间10:50左右，空勤队台东机场驻地勤务第3大队3队接获了勤务中心电话，表示在绿岛地区，一名72岁的失信男子因为急性呼吸衰竭并发缺氧症状，急需后送返台治疗。第三队人员获报后，立即启动编号 NA703号的直升机执行任务。晚间11:23降落绿岛机场，搭载了伤患以及伤患家属合计2名成员后，沿着远航路折返回台东机场，并在晚间11:55降落，并将伤患交由地面上的救护人员转送至医院实施后续的治疗，圆满完成本次的任务。记者陈继玲台东市报道。